在本月初呢，关注世界名人的《US Weekly》报道，自从邓文迪和默多克离婚之后，他和普京约会的消息已经传遍了世界各地，并且这家报纸还采访到了认识普京的内部人士，声称邓文迪和普京的交往和约会一直是严肃的。让这次绯闻爆出的是一幅照片。3月28日周一的时候，邓文迪被拍到带着女儿现身圣巴特岛，乘着大亨阿布洛莫维奇的游艇，而这位大亨恰恰是普京的好友。而据 Daily Mail 报道，阿布洛莫维奇在1月份的时候把这艘价值数百万的游艇赠给了普京。那这则消息让网上瞬间就炸了锅，四面八方涌来了网友各种各样的评论。谁能告诉我他到底是不是特工呀？我真的觉得他有点潜质和倾向。开挂的人生不需要解释，邓姐干了什么我都相信。哎，邓文迪要是被普京扶正了，陪着普京去美国、中国、英国、澳大利亚国事访问，画面太美，我实在不敢想象。另外，哎，默多克手里的报纸会怎么报道呢？居然连战斗民族的普京都被邓文迪料到了。加上之前和英国首相传出的绯闻，以及和传媒大亨默多克的结婚和离婚，再加上前段时间带着音乐家小鲜肉去看秀，邓文迪到底是何方神圣，又是如何一步一步的成为人生赢家的呢？邓文迪祖籍广东东莞，1969年12月5日出生于山东济南，在江苏徐州长大，以前还是打排球的。1998年，邓文迪认识了美国的 Cherry 夫妇，在其帮助下获得学生签证进入美国，并住在 Cherry 夫妇家。2年后，邓文迪小三上位，与53岁的男主人结婚，获得美国绿卡后，邓文迪和 Cherry 先生2年0-7个月的婚姻也走到了尽头。之后，经新男友戴维沃尔夫引荐，入读耶鲁大学商学院，并为他支付了耶鲁大学 MBA 的课程学费。1996年，邓文迪从耶鲁大学毕业，谋求到香港发展。在飞往香港的飞机上，邓文迪恰好坐在了默多克新闻传媒集团董事的旁边。这位先生正准备上路前往香港担任 Star TV 的副首席执行官。飞机还没到香港，他已经轻而易举地谋到了卫星电视总公司总部实习生的工作。1998年年初，邓文迪成为默多克上海、北京之行的随行议员。1999年6月，默多克与他结婚31年的妻子安娜离婚。离婚仅仅17天后，默多克在纽约港的私人游艇上与邓文迪举行了婚礼。对邓恨之入骨的默多克前妻安娜和默多克离婚时定下条款，下一任妻子只有为默多克生儿育女才能拿到财产。这招太狠了，因为当时默多克因患前列腺癌做手术后丧失了生育能力。面对如此恶劣的形势，邓文迪拿出了默多克的冷冻精子，通过人工受精为老默生下了2个继承数亿美金的女儿，反败为胜。邓文迪嫁给老默多年，老外们一直不太待见她，认为她就是贪图默多克的钱。直到2011年，那一年默多克新闻集团因窃听丑闻被调查，老默被传唤到英国法院听证，邓文迪陪同出席。听证会上突然有抗议者袭击默多克，在保安发现前，旁边的邓文迪就已经一跃而起，给袭击者一记重扣。就是这一掌让老外对他刮目相看，此前因窃听丑闻大跌的默多克公司股票也竟因此上扬。2013年，老默突然提出跟邓文迪离婚，很快就有媒体爆出这是因为邓文迪和英国前首相布莱尔的婚外情。邓文迪和默多克离婚后，得到了纽约曼哈顿第五大道的3层顶楼豪宅公寓，价值4400万美元，还有北京故宫边的豪华四合院，无法估价。然而，在他与老默离婚，默多克又再婚之后呢？大家都以为被抛弃的他会消沉，可是人家直接牵着小鲜肉去看秀。这个小鲜肉叫查理·希恩，不仅是英国顶尖的小提琴演奏家，还是英国最年轻的大学教授，比邓文迪小17岁。也许呢，邓文迪获得名利的手段是富有争议的，所以更多呢，人们会关注他依附的这些男人们，而并不是邓文迪本身具有的能力。他常常被扣上高级小三这样的帽子，但是我个人却觉得，能在政治场上如此错综复杂的人物圈里边摸爬滚打这么多年，屹立不倒，邓文迪应该更适合他的形容词是野心家。那希望邓大神赶紧出一本撩汉指南，我一定是他的忠实读者。